我不想靠我的女人借着别人的帮忙来实现。查过了，绝对靠谱。刚才好好的，我求你保证，放开我，拿出拳头给你！疯子，你有梦想，有追求，我甚至担心哪天你成功了陪在你身边的不是我。这个地方啊，即将就要化为虚有了。